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成人自学钢琴，今天是六一儿童节，祝大家节日快乐。首先呢，我们今天要分享应景的一首歌曲《小星星》。小星星用三个和弦构成：do mi so、do fa la、si re so 啊，三个和弦构成。然后呢，我们弹是这样的，一种弹法是这样哈。拉是用小指弹哈，然后变成哆发拉拉拉，嗦回到哆咪嗦嗦，发哆发拉发发，咪哆咪嗦咪咪，瑞是西瑞嗦，瑞第二个瑞用食指瑞回到哆咪嗦，哆啊，然后嗦嗦发发的时候哆发拉发发，咪咪瑞又是西瑞嗦。然后又是哆咪嗦嗦嗦发发咪咪瑞哆哆嗦嗦哆发拉拉拉嗦，然后又是哆发拉发发咪咪西瑞嗦瑞瑞哆，但这样比较单调哈，我们可以分解哈，可以分解。可以分解啊，哆哆嗦嗦啦啦嗦啊，可以这样哈，发发咪咪哆嗦嗦发发咪咪哆嗦。好，就分享到这，拜拜。